夏威夷这个天堂，下雨是什么样子呢？我住在山里，下雨多，但常常到海边，总能看到耀眼的太阳跟碧蓝的大海。今天开到了海边，天哪，倾盆大雨呢！要出去吗？既来之则安之吧。果然不久之后，雨过天晴，可爱的彩虹就出来跟大家打招呼了。彩虹是不是阳光跟雨水共同跳的一支舞呢？下雨的天堂常常有彩虹作伴，